厨仙会的朋友们，大家晚安，晚上好。哎，各位粉丝们，哇，今天是厨仙会第一次开直播哈。今天要教大家防疫宅在家里面的时候，到底该怎么料理，怎么吃。是。哦，所以今天要邀请到懂吃小哥来教大家了。是。今天我们准备了这么多好料，很多好好吃的。要招待各位，相信各位现在看直播的朋友，也是一整天没办法出门。没错，防疫没有办法出门，然后希望在家里面又能够吃到好料，对不对？这几天宅在家里面都吃些什么？每天都吃不一样的。哎，对。然后像昨天还有用了什么呢？南极原鳕。南极原鳕，鳕鱼吗？鳕鱼啊，哇塞，好香。所以锁定私厨鲜味的朋友，你都会吃到这么多好料。今天有很多好料，那你是不是该开始分享？差不多，那准备要开始了。那你分享了吗？还没，他该做的事情都忘记哈。哎呀，哎呦，那你看我今天这个穿着打扮，大家都知道防疫哦，真的要做彻底，有没有？我这个是刚刚去打网球回来，自制的面罩啊，这等一下吃东西，口沫就不会喷到人家脸上，非常的干净哦。而且我们还有酒精，对不对？这个是给我什么用喝的，是？还有酒精啊，要消毒，所以各位啊，防疫宅在家里面都要记得啊，做好各种防疫的动作。今天我们在现场有三样非常好吃的料理，待会就会有懂吃小哥来跟大家做分享哈。我们厨艺小白都会做，哎，大家是很好命的，看到私厨先会这么多料理啊，不像我最近宅在家里都吃泡面啊。好吃泡面吃到有点掉眼泪了，今天终于有好料了，各位，哈哈哈哈！你看，我们有樱桃鸭肉卷，有墨鱼冰卷，还有鳗鱼，待会教大家怎么料理，所以千万不要错过今天的直播了啊！好，线上的朋友赶快刷一排爱心刷起来啊！想要吃的朋友，我们来看看谁的爱心刷的最多，好。虽然 Facebook 没办法让你刷跑车、刷火箭，但是想吃的朋友赶快加一加一加下去啊！想吃的朋友，我们来看看有多少人想吃我们的好料——墨鱼冰卷、樱桃鸭肉卷，还有鳗鱼。待会教大家怎么来料理。好，我们先要来看看呢、啊，懂吃小哥今天带上来的第一道、哦，听说是来自台湾的墨鱼冰卷。是吧？是，这一道吗？这一个，直接冰冻拿出来就可以吃吗？解冻，从冷冻拿下来，直接就把它切片，就直接吃了。哎呦，我们现在有办法可以看一下墨鱼冰卷长什么样子吗？可以，可以。不过在开始之前，哎呦，你要酒精消毒。对。哇，防疫重点哦，非常的很重要，很重要。那你可以往你下来一下，我也要。你可以往你那边喷了。可以了，可以了。好，酒精先清洁消毒一下。你要来处理了哈。哎，对。哦，还戴手套。跟大家说明。非常的卫生哦，但是这个手套看起来像妈妈拿去染头发的。哎。看起来很像我妈在染头发用的这种。哦，非常的干净卫生啊，保护一下，清洁一下。现在防疫宅在家里面，各位都在做什么？来留言告诉我们。你防疫宅在家里面的时候都在干嘛？像我都在打电动，最近真的是哈手游，应该要去买一下手游的股票，哦，都在家里面打电动，所以大家在家里面吃东西也要卫生。哎，对。好，这个墨鱼是来自哪里？这个墨鱼吗？对啊，这一个墨鱼是台湾的。台湾的墨鱼、哦。近海的墨鱼，那其实它。哦，给大家看一下哦，台湾的墨鱼、哦。这样子完整的一大条，所以非常好料理。解冻直接切直接吃，冰在冰箱，然后解冻拿出来就可以直接吃，对，超级方便的。有、哎，这也是我平常最喜欢把它当做点心或下酒菜。你点心是墨鱼冰卷、啊，天哪、啊！哦，人生真的是不太一样的境界。好，来我们看一下到底这只墨鱼长什么样子。哦，对，
袋子，我先把它放到旁边去。先放旁边，哎、欸嗯，你要不要捧起来给观众朋友看一下？哦、哇！呜呜呜呜呜！哦，很大的一只，对，很大一只墨鱼，对，很大一只墨鱼哦。来，我现在把它切一下。所以直接解冻就可以吃了。直接解冻，对，刚刚已经先解了，解了十几分钟了，然后这样子刚好，我们现在就好，很好的把它方便把它切一切。哦，对，来，这个先放旁边。这个我最喜欢吃这种。哎，真的、哦。对。哇，太棒了，太棒了。墨鱼的脚，哦。哦，它看起来很 Q 呢，哇，超级 Q 弹。所以你平常吃墨鱼的时候都有配什么下酒菜还是什么？一定要的，对，搭点饮料。哦。然后当然就看你喜欢喝什么，吃什么都可以，搭什么饮料都可以。哦哦哦。哇，这个真的不错呢，墨鱼冰卷，还有大家平常在家里面哈，宅在家里面不晓得吃什么，赶快把你的墨鱼冰卷拿出来解冻就有。真的，它超级方便的，很方便大家在家里面有时候要煮东西很麻烦，对，这东西只要有冰箱能够冷藏、冷冻，然后直接就把它拿出来就可以吃了。哇，这每一片看起来都好光滑。哦，来，我先把它给放上去。好，你要摆盘是吗？对，是。哇，懂吃小哥不但会吃，还会煮，还会切。哦，果然是墨鱼，你看。哦，对啊，就有墨鱼汁就跑出来。对，墨鱼汁都跑出来了。哦，这个还可以再切，哦，很脆耶。这个把它稍微切一块，口感感觉都很脆，会非常的 Q。哦。哇，那这个台湾的墨鱼，嗯，台湾的、哦，还有台湾的墨鱼不知道。其实它是属于就是花枝类的一种。哦。可以吃了吗？哎、欸，可以哦。我今天来就是一直想要吃啊。你建议我先吃哪一块？待会吃的话，嗯，建议我们先从导演最喜欢吃的这一块，你可以先吃。你喜欢这个头吗？那个是脚还是头？这个是最前面头的地方。哦，这是头的地方。对对对对对对。哦。看你喜欢哪个部位。哦、那其实任挑一个，大块吃起来就是有好的。那我可以吃最 Q 的感觉。可以可以的嘞。好，那我真的可以吃了吗？对对对对对。今天终于等到这一刻，哎，先用公筷，先用公筷夹到你的碗里面。哎，各位，我有防护哈、哦，你看一下我口沫不会喷出去哦。这一块啊，可以，没错。哇、哦，好香哦！哎，表示我的味觉跟嗅觉没有退化，没有消失，好香哦。真的真的真的。哇，哎，我真的开始开动开动开动。对。把墨鱼冰卷解冻后，马上就可以吃了。它非常的 Q 脆，嗯，好贵哦。啊，香气四溢。哎，来杯碧如好吗？好香哦。喜欢这个口感吗？而且很甜。对，真的。它完全不用再任何做任何的加工，嗯，解冻直接切、嗯，直接吃。嗯，有个东西我咬不下去。哦，里面的那个，对，对不对？哎，对，墨鱼专有的里面那一个、哦，哎，它都处理过，所以里面都拿掉。哎，对啊，里面没有那些什么内脏啊。没错，换你正常吃，你嘴巴都会是黑黑的、啊，哎，黑黑的。哦，它都处理好了。墨鱼冰卷，哦。你要不要吃一口？哎、欸，要，也来一个，也来一个。看到你在吃的时候，要受不了，受不了。那我可以配饮料吗？可以啊，可以啊，非常欢迎啊。哦，哎、欸，自备啊哈，盖住品牌，大家没有看到啊，这绝对不是什么雪叉臂。哦，哇，宅在家里面。如果可以一边看电视，坐在沙发上，对不对？然后配一下墨鱼冰卷，再喝个饮料。哦，真的，太爽了。对，真的。太爽了。不过这次直播，我相信哦，董事小哥不止介绍我们吃好料怎么弄，嗯，是不是有优惠？哦，有。可以让我们的直播前的朋友们享受什么样的优惠？有啊，我可以吃一口先。啊。让他这么辛苦，准备了这么多好料，让他吃一口啊！
好甜哦，那个深海阎王的味道。嗯，神海奇航，哇，非常香，怎么样？吃起来感觉如何？就只有一个，非常的舒服，爽。对，爽。好，哎，今天要让你讲下来，我们看直播的朋友到底有什么优惠？好，你讲了之后，我一定要再吃一口。脆。我们今天提供了两样不同的优惠。哦。一个是大家在外面最常看到的鲑鱼菲力。鲑鱼菲力，菲力不是牛排吗？哎。菲力这个不只是用在肉类，它在海鲜类也有用到菲力这一块。它相对就是它在肉质的部分比较嫩的地方，嫩的地方。哦，菲力。我们一般来讲，它是属于是在背部，背部的地方，然后腹部的地方就是指肚的地方，油比较多的地方。所以会讲到菲力，就是它相对它的油脂不会那么的高。哦，比较不油，哎，比较不油，有些不喜欢吃那么油的，它就会非常的鲑鱼吗？鲑鱼菲力，那到底大家有什么优惠啊？它的优惠，鲑鱼菲力外面市场上一片200克的哦，会卖250，一片200克就要250。对，所以一组如果是6片的话，外面的价格就会卖到1500，1500还不含六片1500，六片1500。哦，那我们今天提供的特别的一个优惠，同样6片，1100。6片鲑鱼菲力200克，200克，1100，是，而且还含运费。将一组出去的冷冻才要200。六万九啦！今天就是大放送，大放送，让大家开心。1100还含运费，是的，哇，好，想要的朋友哈，赶快留言，想要鲑鱼菲力的啊，可以试看看，试看看。是的，对，鲑鱼菲力。11006片，1100六块，六块，每一块都是200克重，1100，还含运费，含运费，哇，佛心佛心佛心，是啊，如果我想吃肉的，像我昨天晚上就跟我老婆说，哎，我们宅在家里面多吃一点肉嘛，多吃一点肉，那油蛋白质要高嘛，对，高蛋白，那就会非常的一个重要，哦，来，牛排，爽，牛排。牛排有什么？两款不同的牛排，一个是带骨牛小排，美国的带骨牛小排，另外一个是澳洲的双酱纽约客。哦，两种都一样，是200克重的。200克重，那是几盎司？五盎司比较。200克重约略会在6盎司上下，5到6之间。5到6盎司，嘿，一块。哦，啊，我们很简单，外面的市场售价。牛小排3片，然后还有纽约客3片，这样一共是6片嘛？六片的价格在外面的市场售价在2100。6片，哎，2100，哎，6块牛排这样子外面是2100。今天在我们这边，价格就很简单。怎样？不用那么多。不用2100。不用2100。要不要2000块？不用。要不要1900？不用。要不要1800？不用。那到底是多少？只要1500。1500哦，就在今天让大家享受到六片这样子，哎对，又有牛小排，又有纽约客都有六片，每一片5到6盎司，哎对，你说多少？没错，1500，1500，是的，哇，含运费，我觉得这个人防疫宅在家脑袋烧坏，不想赚钱的，好，要去哪里下单呢？如果我想买的话。直接在上面接龙吗？哦，在直播吗？嘿，直播可以接吗？我不知道。还是说要在 LINE 上面下单？可以哦，可以直接到 LINE 里面。好，没关系，大家留言，或是我们的这个，文案当中也有 LINE， 可以直接点击那个 LINE 的链接，赶快去下单。没问题。直播的时候才有吗？对，直播的时候才。好，大家看直播就是有好康的，赶快赚。真的。什么？鲑鱼。美丽，鲑鱼美丽多少？6块，6块，1100，1100，然后牛排也是6块，1500，1500，都含运费吗？都含运费。哇，佛心佛心，懂吃小佛，不是懂吃小哥。好，来，大家记得想要的赶快留言，要不然就赶快按下那个 LINE 的连结，赶快去下单。好，第一个我们吃到的墨鱼冰卷，那。可以直接冷冻
解冻完就吃了。解冻了就直接吃，切片直接吃，很香。嗯，甚至一样，我们还有朋友，他是整个解冻之后给小朋友，他整只拿起来啃。小朋友整只拿起来啃。对。哇，太爽了吧！又健康。哎、欸，这是谁家的小朋友？我可以认识一下阿姨，我不想努力了，我也想要这样、啊。哎、欸，我也很想。对，整只拿起来啃。真的，真的。那还有第二样，如果我今天宅在家里面，就像我说的，我想吃肉，好不好？这海鲜的，可能有些人吃海鲜会不舒服，会过敏。没关系，他会过敏。有没有肉类？哎、欸。有，也有肉类。要简单的哦。简单哦。对。也是有。有有有有有有。好，来第二样。来，稍等一下哦，我来准备第二样给大家。第二样，你又要染头发。哎，我又要染头发。这个很像是我妈染头发要用的。哎，怎么这么厉害？但是非常的清洁干净，这样就不会直接接触食材。但是记得哦，大家赶快把握。刚刚我们董事小哥有说了哦，我们有鲑鱼菲力，好、哦，还有。牛小排跟纽约客都有优惠，赶快去LINE下单啊！是的。好，来第二样，我们第二样，我们来为大家介绍台湾特有的樱桃鸭，又是台湾的，又是台湾的。哟、哎，今天比较爱台湾嘛？是，都是台湾的料理，都是台湾的料理、哦那而且是最简单、即时的料理，马上解冻，马上切，马上吃，又是解冻。马上可以吃。对啊，因为今天就是教大家不会厨艺也可以吃到美味。对啊，我们今天主题是防疫宅在家，厨艺小白都会做。真的，真的，真的。所以又是解冻，马上就可以吃到。是什么？樱桃鸭肉卷。哇！整个的樱桃鸭肉卷。好粗的一条。非常的大的一条。对啊，这个是多重？这一个吗？哦。各位仔细看啊，等等等等等，400克重，嗯，很大一条。哎、欸，我们先不要切哈、哦，先给镜头前的观众朋友们看。完整一条的樱桃鸭肉卷。哇，哎、欸，你那个一拿香味，我整个就闻到了，好香哦。哎、欸，这边的观众要看一下，这边观众要看。哦，这个吃完增加60甲公里啊，一夹子。60年一甲子功力，哇！也是直接吃，对对，切开来就可以了。哇！哇，看起来很嫩，好香哦！哎，你每一块都切那么厚实，对不对？这样子吃起来比较有感觉，都宅在家里了，所以一定要吃起来有感觉。那个我们现场没有超过5个人、啊、你要切这么多？我们现在是非常遵守防疫的规矩、啊、就我们2个人一人吃半条。对，我们现场没有超过5个人，一个人吃半条。哎，对，刚刚好嘛，现场就我们2个，一人半条刚刚好。各位认识对的朋友很重要啊，跟对人才有好康的可以吃。哇，可以了，可以了，切这么多啊。感觉看到那个花寿司，花寿司啊，哎、欸，有像哦，有像哦。这花寿司比较切更厚。台湾有樱桃鸭哦，哎、欸、有，宜兰那边哦，宜兰那边。哎、欸、对，它是一个品种，哎、欸、鸭的一个品种。哦，哎、欸，所以它的鸭肉很香吗？它的肉质很嫩。哇，所以喜欢吃肉的朋友啊、哦，我、哦、这个是先处理过的，嘿、欸，有先处理好了。嗯。然后我们只要冰冻，也是拿出来解冻。对，也是一样拿出来解冻就可以了。哦，真的好香哦！那个电风扇味道这样一吹，我的天哪！这个真的，秘鲁帮我来一首好不好？好，黄金的。这个要干嘛？还要切啊？哎，这个还是要把它切一下，不然不容易放进嘴巴里。你知道我去宜兰，每一次都是想要去买这种烟熏鸭肉哦，嗯，一定要带这种名产的，所以这种樱桃鸭就是非常好处理，真的，它非常好处理。来，我们准备品尝一下这个樱桃鸭肉卷到底怎么吃，到底好不好吃啊？我们这个是不是要先清洗一下？哦、对，这个先清洗一下。我们给我们的幕后小编先清洗一下，谢谢。好，来各位。第二道宅在家就可以享用的料理，樱桃鸭肉卷。
那不好意思，那就先动啦，我先动啦。心动不如马上行动，要一块最喜欢的。我还可以再叫一个。可以，尽量。不好意思啊，今天有半条的分量。废物老板就是喜欢占便宜，有没有？我喜欢这种吃头的感觉。那要不要再吃个尾？喂，你刚刚就给我再切下去，我就想说你为什么要切尾巴？好，没关系，我先吃一下哈。刚刚我们董事小哥给大家切这么大一块樱桃鸭肉卷，对，很大一块。它真的下酒菜，都是配饮料特别好吃，而且又简单。我一口可以吗？哦，可以哦。哦，哇，吃得到它的筋呢。啊，好幸福哦！哦，你只要煮个白饭，对，它非常好啊。你跟我要一样，给我一碗饭，好不好？哦，好甜哦。嗯。对，它那个是烟熏吗？还是什么熏？烟熏。好入味啊！真的。很嫩。嗯，真的，一般只要冰冻拿出来解冻就可以切了。冰冻拿出来解冻直接切。不用再什么炒啊，煮都不需要，都不需要，它就是可以当凉菜。其实你今天炒，它还有一个很简单的方式，你跟着饭一起炒，变成炒饭，樱桃鸭炒饭。樱桃鸭炒饭。是切肉块。水宝的啊，拜托的啊，樱桃鸭炒饭呢，好不好？哦，不用再泡面啦，宅在家里面千万不要再吃泡面啦。樱桃鸭炒饭，是的，啊，爽！不好意思，我还有一块。这个是头啊，好，这个是头啊。哎，这是头。哦，各位看一下哈，给镜头前的朋友们看一下，啊，这边的朋友，啊，这么厚，对不对？樱桃鸭解冻完马上就可以吃了。真的，解冻完马上就可以吃了。一口。嘿，看到你吃，我就觉得我不拿一块吃哈，也越来越饿了。我们今天真的是在做直播吗？我觉得我们都是在吃东西而已。嗯。哦，好 Q 哦！而且它外面这个到底是什么？是胡椒吗？它外面有用胡椒。哦，外面有胡椒。嗯。哇！又嫩。味道很香，哎，又嫩又香，又带筋，吃起来就是很好的口感。一定要配一下饮料，太爽。这几件也是我平常最喜欢的，因为太简单了。哎，店小二，白饭为什么还没来啊？我的白饭来，还没有煮哦。太爽，哇！但是不好意思啊，直播前的朋友们，你们吃不到。如果他们想吃怎么办？嗯，想吃怎么办？想吃一样可以。想吃墨鱼冰卷，想吃樱桃鸭肉卷怎么办？一样都有，可以一起加订。在哪里订？一样，在我们的那个 LINE 上面直接可以订。在直播这边先留言。哦，在直播留言，或是直接连 LINE 去。对对对，哎，也可以跟着这个，就是跟我们刚刚介绍的鲑鱼菲力还有牛排一起加订就可以，就是送。哦，就送给你，就直接送到他们家，冷冻宅配。冷冻宅配，这个时候大家尽量减少出门。对，高明姐姐，我们直接用黑猫冷冻送到家。哦，嗯，那你后面那个是什么？哦，这个其实就是 QR code， 哎，这个直接扫，这种各种的美味，你看和牛，哎，这个就知道了，和牛那个雪花分布很棒。然后干贝，哎，北海道的生食级干贝。还有嘞，大闸蟹。大闸蟹，哎。然后这个是北海道的哈密瓜，哈密瓜，然后日本的草莓，草莓，哇，还有麝香葡萄，所以只要扫那个 QR code， 哎，可以，对，扫 QR code 一样进去，这些都有，所有食材都看得到，这些都会，哎，对，哦，这直播当下下单，免运费，今天直播当下下单免运费，加购价就全部跟着鲑鱼菲力还有牛排一起出去，就免运费。
佛心佛心，谢谢谢谢，感谢大家防疫宅在家里面啊，赶快下单吃好料的墨鱼面卷，还有樱桃鸭肉卷。是啊，但是如果可能现在看到的朋友啊，嗯、他已经错过我们直播了，你给一点优惠吧。这样就我们把优惠延续到星期日。星期日，今天礼拜五晚上，哎对，所以礼拜六，礼拜六下单，哎，星期日的一样给免运费服务。星期日下单也给免运费，到星期日的晚上八点前一样给，如何？勉强可以，勉强可以。有没有大家想要更多的优惠？留言告诉我们啊！如果你想要更多的优惠，是没关系，我们等一下哈，吃爽的时候再继续凹你。好啊，没问题。我们已经吃了墨鱼冰卷了，又吃了樱桃鸭肉卷。是，哎，请问第三道是不是该出来啊？呀，准备要出来了。今天这么澎湃，是不是该有第三道？对对对对对。我们今天的第三道准备的是蒲烧鳗鱼。蒲烧鳗鱼，嘿，那是台湾的，爱台湾。台湾也有蒲烧鳗鱼。台湾有，都是台湾在出口的。哦，对，日本人听说你们是台湾的鳗鱼。是，然后日料店在用鳗鱼，不过因为鳗鱼要先加热，所以我们先处理一下。哦，那我们现在来看看宅在家里面怎么处理这个鳗鱼，会不会很麻烦？不会，它超简单的。你刚打开的是什么？哦，我正在煮一锅热水，水先把它给煮滚了，很重要啊。当然这锅水太烫，我也拿不起来啊。哦，你没有练铁砂掌？没有，没有，没有。先给大家看一下，来一整条五百克的，你为什么拿盘子？烧鳗鱼。啊，为什么要把盘子拿起？哦，一整条。我帮你一起展示一下，这样。哦。对，一整条大条的烧鳗鱼。鱼肉。哎。是。那它的处理方法？很简单。水滚，放进去。你现在处理它？对，要吃嘛，对不对？不用打开吗？好，还不用，还不用。煮东西不用打开。这整个真空包里面先进去，让它煮滚了。滚水放进去三分钟，拿起来才拆袋子。所以你那里面是一锅的滚水。一锅的滚水。我不信。我放进去你就知道。啊，我原本以为想叫他手进去。是真的吗？好，大家仔细看啊。对，我先非常简单，我先让它下锅。哦，整袋下锅。一锅的滚水，对，然后呢？多久？三分钟。三分钟。嗯，三分钟。让它跑一下。好，现在三分钟。我们时间就是原则上抓在2分50秒到3分钟之间。是。让它煮滚，因为不要让它煮太久。煮太久的话，它会软，会变成太松软。哦。所以你三分钟的目的其实只是为了让它加热，因为它原本就已经调理好了。那个鳗鱼的口感很重要。这个你不能一夹它就散了，散掉啊，那就很麻烦。所以三分钟的时间，我们待会好了之后，我们再把它剪开，是，拿在另外处理。好，那这三分钟的时间是不是请我们董事小哥好好跟人家说明一下，到底我们这一次直播会提供给大家什么优惠？是，你讲的时候，我继续吃鸭肉。好，我们。一样，如刚刚讲的，直播的期间，我们给了我们挑选了两个精挑细选两款出来，一个是牛排，一个是鲑鱼菲力。嗯，宅在家的时候吃这个最简单，最好处理。没错，牛排就是澳洲的纽约客双酱纽约客，哇，单片，然后200克的三片，200克的三片，再加上美国的带骨牛小排，一样也是200克的三片。3+3=6，3+3一共六片，市价2100，在外面买了2100，是在这里一样，在直播这期间，1500，1500，等于三成不见，对，而且还含运费，还含运费，超过三成，超过4成以上，甚至到50%，佛心佛心，还有呢，另外一个，鲑鱼肥力，不喜欢油脂太多，因为在家里的期间，不要油脂太多比较好，所以吃这个鲑鱼菲力，一样，超市一片卖250，200克250元，一块，200克，对，要250元，哦，所以6块一组的话，嗯，在外面要卖到多少钱？我算一下，1500，1500元，嗯，现在我们一样6块一组，
1100。1100。一样免运费。含运费。含运费。人家是六块鸡，你是六块鲑鱼肥。肥力，是的。1100。1100。哇，那一看不用200块台币。不需要。哎，这样可以吃多久？这样子哦，以这样子来讲，光鲑鱼肥力你一天用1块。一天吃1块。啊，一天1块，你也可以吃1个礼拜。啊，1个礼拜都吃鲑鱼肥力。健康又营养。水某的呀，不要再给我吃泡面啦！完了，我觉得我回去会被我老婆要怪上他了。对，直播的时候乱讲话。好，但是防疫宅在家里面，就是要让大家吃好的。哦、欸，怎么了？哎、欸，对，3分钟的时间到了，哎、欸，我要先把它给拿出来。对，我们的鳗鱼3分钟加热完毕。哎、欸，对。好，现在你要怎么拿出来呢？欸要拿的时候小心一点，不要被烫到。你有练铁砂掌吗？直接拿哦。嘿、hey, ，直接拿起来，因为你拿袋子的边缘就好了。然后我们先摆着，先让它稍微凉一下。哦。退退火。哦，旁边凉。凉快。因为太烫了，所以你要稍微让它回温，不然我的没有练过铁砂掌，我会打不开它。哦，不过这个料理也太简单了吧？就是整条这样放进去加热3分钟啊。3分钟。待会看想要吃多少，家里几个人就把它分切几份，外面的鳗鱼饭就这么卖了。你看1/3块外面的鳗鱼饭一克就要卖到350-400元。你是说一碗？一碗饭上面只铺这样子1/3片，铺1/3片。所以这样一条等于3碗鳗鱼饭的分量。差不多哦，哎，500克哦，已经可以分成3份喽。哇，那我要等多久？因为我好想吃啊。等了3分钟，好，等了几分钟，稍微降一下温。对不起，我忘记我今天有面，还要等3分钟才能降温一下。我们稍微让它降温，哎，会比较好处理它。不过我真的很好奇，为什么懂吃小哥你喜欢这么多美食，带来大家这么多好吃的，又有好吃的樱桃鸭肉卷，又有墨鱼冰卷，又有鳗鱼，为什么这么爱吃啊？天性如此其实家里面因为对食物也就是会有一些特别的偏好、大家都很挑吃啊，我是相对最不挑吃的。真的吗？哎、对。但是我觉得你吃的东西都是最顶级的。因为家里都挑吃，那我们最不挑吃，可是也跟着越吃越多。我嘴巴其实越吃越挑。是。其实本来如果我们宅在家里面，就是应该让自己吃点好的。真的，对啊。都已经不能出门了，当然就是要叫一下宅配啊，冷冻宅配来送给我们吃，很重要，对不对？跟家人一起过瘾嘛。哦，哎、欸，差不多可以了。对，差不多可以。哦，我先把它袋口剪开。是。对。稍等一下。不好意思，我不能帮忙，因为我防疫宅在家里面，就是演一个废人的角色，就是一个不动的角色。啊、因为它里面有酱汁、欸，酱汁很重要。酱汁我们不用用太多出来，因为它酱汁偏甜。我们先把它酱汁倒在一个小碗里面，酱汁慢一点，还可以用来炖鸡排，什么？鸡腿排也可以炖丝木鱼，还有炖卷啊。对，这酱汁。炖鸡排、炖鸡腿排、炖丝木鱼。是的。哇，你也太会利用了吧。所以同样的酱汁，你就会变成蒲烧丝木鱼、蒲烧去骨鸡腿排。那又是很好当早餐，或者是你要搭餐去搭配都可以。当可以啊，你早餐给我吃蒲烧鸡腿排，蒲烧丝木鱼，你请假好呀啦，哇塞！不要稍等一下，因为它酱汁有不少。哦。我们就尽量哎，酱汁把它多用一点出来。好香哦，它这个酱汁都很香。其实我这时候我的手是非常的烫的。真的吗？我没有感觉、啊。我就是一个废物老板，就是一个宅在家的废人，不用看着就好了。你看这酱汁，我们尽量让它多一点，保留下。老板，那我的饭到底在哪里？好，我们先把这一条铺出来。哦，这个鱼尾巴已经露出来。对对。哇！原来这就是我在日本料理店啊那种看到的一整条的鳗鱼。对对，一般在日料店里面，他们会把它用烤的，烤完之后再涂上他们自己专属的酱料。
看这样就完整了一整条。然后这个酱汁慢一点，等它冷了之后再把它冰起来，等你要料理其他的食材的时候一起用。好，太棒了，一鱼多吃。好，我们现在就来切这个喽。好，哎，来。Q 好的，你看，喜欢一次吃多大口，就切多大口。以后麻烦多多做直播，好不好？我以后啊，整天整礼拜都不吃饭，然后就来你们家，哦，就等着来你们家。哦，各位啊，人客啊，有看到无？好，那我们把它给放上来。好，好，先把它整个放进去。好，来各位，哦，你要摆盘是不是？对对对对，摆盘。哇！来来来来，直播前的朋友们赶紧看一下，摆盘后的鳗鱼。哇！哎，这个。我看这个是四碗鳗鱼饭吧。哇，来来来，懂吃小哥告诉大家怎么吃。所以切出来了，好，完完整整的哦。哇，像一整块。这一条就可以切这么多？哎，对，一条就可以切这么多。哦。所以这样一个其实基本有三人份，三到四人份。三个人。嘿，最少三个。其实你家里面不管是三个人、四个人，他都有刚刚好。当人口少的时候，就你就吃得越开心。真的，超大一条，一个人享受这个是太爽。真的，真的，真的。好，可以吃吗？来来来来来，请动，请动。今天就为了这一道，好不好？就为了这一道，来，不要客气，不要客气，当自己家，私厨鲜味就是你家。因为我下面可能没有完全切开啦，对，没有切开，还粘在一起哦。但是没关系，各位看到这个皮是这么的 Q 哦。啊、来来来，快点快点。哇，你真的很佛心呢，切这么一大块给我。各位，就为了这一块胡烧鳗鱼，影片都不有。而且好甜，嗯，哎、欸，它那个酱味道也不太一样，对，因为我们一般在外面吃到鳗鱼饭又更有味道，这是它原来的酱料，哦，那它原来酱料相对比较偏甜一点，嗯，所以有些时候我们可能用烤的时候，酱料把它吸收掉之后，会另外再涂一个，那这就会看各家餐厅自己怎么料理了，所以。有些餐厅也就是拿这个来做鳗鱼饭给我们吃嘛。是啊。啊。因为这都是提供给餐厅的。哦，这都是提供给那些高级餐厅的料理食材。嗯、哇，我可以再吃。那，好，没有吃出它的味道。嗯。哦，没有味道，没有吃出来啊，这几个。对啊，多吃几个，多吃几个。今天这一盘都是你的。开心吗？麻烦大家加入长情人士，但是这个人真的是蛮有意义、蛮有价值的，谢谢。不客气。哇，各位想吃吗？在哪里可以买？哎，一样在私厨鲜味里面。私厨鲜味，赶快留言下单。真的，或是直接连到 LINE。哎，对。刚有说啊，你只开放两天，到礼拜天下单才免运费。是。可是有些人他可能六日都在家里睡觉，因为难得防疫宅在家，对不对？可以睡就尽量睡。嗯、哦，那可不可以再给我们一点点优惠，好不好？好板，好。到礼拜一可以吗？到礼拜一，可以对。到礼拜一，到礼拜一，只要选鲑鱼菲力或是牛排的套组，嗯，全部都可以加购。全部加购，全部都可以加购，都免运费。对，都免运费。嗯，好。各位记得哦，礼拜六，礼拜六，礼拜天，礼拜天，礼拜一，礼拜一，就这三天，就三天，就三天，是的。礼拜一多久前？一样，晚上八点前。礼拜一晚上八点前，是下单，是的。留言，留言，购买，没错，免运费，免运费。好，
谢谢。不会，老板，很好，有意义，有价值的。感谢感谢，尽量吃尽量吃。我知道刚刚的梦。好，真太爽！今天我们再一次给大家介绍一下防疫宅在家里面，到底有哪三道菜推荐给大家？怎么来的？很简单，墨鱼冰卷。墨鱼冰卷。墨鱼冰卷的处理方式：冷冻拿出来，解冻直接切片，直接吃。嗯，超级简单的，不会料理也可以吃。就 Q 的 Q 的，哎，又很脆。第二个，樱桃鸭肉卷。樱桃鸭肉卷也是冷冻拿出来，解冻直接切，直接吃。好香，一碗白饭都可以一路搭，还可以配酒，哎，下酒菜，哎，对，下酒菜点心，哎，整天都可以吃。跟你男朋友、跟你女朋友、跟你爸、你妈一起喝酒，吃个下酒菜，樱桃鸭肉卷。是的，是的。然后再来，蒲烧鳗鱼，也是更简单的，煮一锅热水，水滚之后放进去，整袋放进去三分钟，三分钟起锅，想要吃多少分多少。给大家不多不少，三分钟就好，三分钟就好，不用自己在那边烤来烤去，烤来烤去都没有，全部都料理好，所有酱料都已经帮你处理好。是的，好，太爽了，各位，今天看直播非常的贵，我们有优惠，对不对？有鲑鱼菲力，是鲑鱼菲力6块，六块，200克的，200克的，外面市售价是1500，1500，今天在我们这里只要1100，1100，是。哦，免运费，哎对，免运费，1100免运费，是想要的赶快加一、啊，留言告诉我们。那还有，如果喜欢吃肉的呢？牛排，牛排，澳洲双酱纽约客，来，澳洲双酱纽约客，送，来6块，嘿，6块，然后还有就是带骨牛小排，带骨牛小排，这样一共6块，3块3块，各六，三加三，总共六块。外面市价2100，是我们卖1500，1500，今天就是1500，也是免运费，也是免运费。好，对。那有朋友问说，如果一餐没有吃完，要继续冷冻吗？像这几样食材，你通常你把它保鲜用好，我们一般建议你今天已经拆开它的话，是2天内吃完它是最好。哦，你已经拆封了，对，尽量2天内没有吃完，是的，2天内要把它吃完，对，放冷藏。2天内你就放冷藏，可是如果你要比较久，还是要放冷冻，会比较好保鲜。可是一般不建议放那么久。对对对对，这么好吃的东西你放2天，对不对？你就或者是另外一个，嗯，你在解冻的当下拿出来，要吃多少切多少出来，剩下再放回去。哦，继续冷冻，继续冷冻的就好了，不要让它出来接触空气。对对对，你不要把它拿出来解，你只要把空气会把它吃完。哎啊，对，空气会把它吃完。空气我会把它吃完。没错，是好，所以。不要接触空气的情况下再继续冷冻。哎，对。好，所以那这个呢，鳗鱼怎么办？鳗鱼很简单，你在袋子还没分拆之前，嗯，你就在里面拿刀子先把它中间值对对对砍，嗯，看是要多少，嗯，袋子剪开倒出来，这时候你就不要用热水滚了，嗯，倒出来你放在电锅里面蒸一下就好。哦，所以你只想吃一半的话，哎，吃一半是三分之一，切出来，袋子剪开切出来，剩下继续冷冻就好。剩下的冷冻是的，那另外的就用蒸的，用蒸的，因为你没有袋子嘛，所以你一定不会放在水里面煮，对，就放进电锅稍微蒸一下，蒸热而已，因为原本就是熟的。今天真的太过瘾了，感谢董事小哥，来，谢谢。我们想要吃到这么多好的料理，又有这个优惠，我们要去哪里？一样上私厨鲜味，脸书私厨鲜味，搜寻私厨鲜味，私厨鲜味就有连结。那后面的这些官网也很快，对对，官网里面一样可以 QR code， 是、哦、一样可以找到这些食材，是的，而且只有这三天哦，真的，只有这三天6日1 啊、哦，直播当下6日1，是这三天，嗯，我们才有免运，免运费，对，免运，免运服务，现在宅在家里面有福啦，各位朋友，好，谢谢今天董事小哥来到我们私厨鲜味第一次直播。是，谢谢谢谢。后面还有没有？开始冒冷汗了。我不是要做直播了，我是来吃这些东西的。下回导演再来准备的时候，我们再吃不同的料理。所以，但重点还是大家赶快一起来吃。毕竟防疫宅在家里面真的很无聊。真的。不要再吃泡面的啦，对不对？不要再叫外送的啦。这时候不管去超市去什么地方，其实都有风险。对，那尽量减少外出是最好的。那也希望大家都平平安安的。嗯。
希望大家平平安安一起度过这么严重的疫情。是，好，下次我们就不用再带这些东西来吃东西。真的，真的，好好真的。好，祝福大家有个美好的夜晚。好，赶快去下单啦、啊！好时地的官网，或是直接点选 LINE 的连结也可以。是的，祝福大家有个美好夜晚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